You know, I'm done with my notebook. You're done with your notebook. 在笔上涂绿色嘞。 This is all. Daddy, 你会 post 出来是吗？ I will. 我不 take picture. 他已经 post 了。 No, I just did. Check your phone. The line. Check your phone. Okay, it's already on the line. Okay. Yeah. 我通常都 line 再加上 email. 哦，他更厉害，他 email 到我家。是吗？他现在很好啊，那个命。哇。他真的是。 哦，意思是，就是啊，我就说老师一讲，他转的好啊，学这个就是要转，这个叫侧锋，怎么样用这个侧锋？See the green color? Hit this on the green color. 要转一笔就转好了。对，这一下，我是起来回画，来回画。你现在也进步很快的。不行，我跟他们比不行。你的画呢？你现在展览呢？没有，我在学吧。 麻绳穿豆腐，甭提了。对，甭提了，甭提了，我这是北京话。你们有带来？我没有。下次来带了。麻绳穿豆腐，甭提了。甭提了，甭提了，我已经忘了提起来了。你提就好了。冰起来一定对，麻绳穿豆腐甭提了。你们北京人就是。我知道一点。那水草来扎是吗？甭管什么也不行，豆腐什么都抓不了。可以啊，老豆腐可以。我这个firm的豆腐就可以了。老豆腐，你看，所以我老说老师那笔是软软的。你跟Alice我们都开心啊。 我很miss你们呢。我是很好玩的。我们每一个礼拜都等你的。真的，他没有来，他没有来。很失望，我不来。那个真的也挺有意思，那个也是台湾的，他叫什么？短头，今天没来。不一样。他能来跟他能说。台湾。有时候说话也挺。啊，对，也挺幽默的，就类似说那个，那个医生。啊，对对。哦，卢雅医生。每次都他在里面。卢医生本来跟我一起跳。 对呀，他们是老早就熟的，他画的也挺好。他是 dentist 嘛，路易斯。对对对，他画风完全不一样。对，画跟老师也不一样。他那个 style 是水彩画的 style，因为他妈妈是画水彩画的。怪。哦。他告诉我，他妈妈画水彩画。我你见过他？ 我们在那个 line dance class， 另外一个，我早就认得。你明白，他在这挺活泼的，幽默一下。对，逗我们大家乐。You make one stroke, you have red. You have a vermilion here, right? You have yellow. See here, here you yellow mix with vermilion, so you get this color. This color is 底色是黄色的，对，底色是有点黄色。 So you have yellow, vermilion, and you have red. And on the tip, you get a little bit ink. It's okay to make it very dark, dark ink, dark red. 老师今天画的果子都很熟。对，今天都是包甜的。 是不是应该mix一个比较深的在里面，就青绿的那种？老师，你这个题字是谁帮你提的？很漂亮。那个是，哦，你说这个？对呀。你猜看是谁提的？不知道。上面有写啊。 这个是写，我看不清这什么字。大师级的李奇茂。哦，我就说这个字好漂亮。李奇茂，大家都知道吗？跟欧豪年齐名的。我不认识台湾的名人哦。<笑>跟谁齐名？跟欧豪年齐名的。真的啊，我知道欧豪年，因为欧豪年香港也有嘛。 就已经在过去了。对啊，欧豪年本来在香港嘛。岭南派。岭南派啊。老师，你现在用的是那个羊毛。羊毛。羊毛。软的。羊毛才可以吸水，可以吸很多。哦。它可以吸很多。对。然后那个你假如买尖毫也可以，因为比较容易控制。我们不会画的人用尖毫。
So it's both I get some ink. A little bit of ink. 黄绿跟 ink. 这个也是狼，这个是羊，一看就知道。一看就知道，猛绿。老师没有煎好在这里，老师都用 professional。Peach tree, the shit, the leaves. It's like this. 你去台湾看得到了，你去那个师范学校外面这条路上有很多买的东西的。这种笔很 tricky。桃子的叶子比较细长一点啊，所以各位注意一下，你不要画太肥啊。很多水是跑出来，把我才能把画的弄坏坏才才讲。Because it retain more ink, more color for longer time. But you need to know that there's some inside the hollow space. That's right. I did not know. 我觉得这一只像煎好，但是。啊，它比较细长一点啊。嗯，桃子的叶子啊，你们家可能有种。外面是比较软的。啊，有些同学家可能家里面有种。哦，我也是。你看得到？原来是这样子。两个颜色。哇，每次都学到的新东西，谢谢。我因为我本来我以前写字也写不好，那个煎好写小。写字写得很好，比较有力。那个叶子我刚刚没看到，你拿全部羊毛，哪一个是这样？那个是对，这样的话压下去，压下去以后它才会有淡色。
你不压的话就不会有淡色。 OK， 所以压下去，那你的笔尖是深色嘛，所以你看这边是深色，到这边一样的上给它出去，要用力，力量要有。你国语讲的很好，你是江苏人嘛，你上海人嘛。我小学的时候是在上海，像这个来讲话，你就上海话我也会压下去，如果不够，爸妈妈讲，如果不够，爸妈妈讲，输的话你再压一下。 这压一笔都没关系，这就是很标准的桃花的叶子，就开始要学。对不对？跟英文。反正你脑海里面要有它的形状，平常就要观察，平常就要看。你老师，我们现在都很懒，就上网。上网也可以啊。上网拿一个照片。上网看装笔没有看好啊。对。上网也可以啊，但是你上网就。 你就忘记怎么样就可以看那个上网那个怎么样做嘛？对你平常还是要看，然后看一看比较好。但是你要画的时候，你再上网再 refresh 一下子就快，对不对？所以平常观察很重要。我发现我开始画画的时候，我到哪里 okay? 都观察。You can listen to Mandarin. Mandarin oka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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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这就进步了。这你的生活就进步了。对，学了 Mandarin 可以追。我是随时都观察的。Teacher said it's okay to go to the internet online to watch something. But if you forgot something, okay, those are good supplements. It's going to be on YouTube now, right? Under the teacher's name. We could not do YouTube now because Lee is not here. The Lily is Lily not here. Not here. Yeah. Lily, you. Yeah. So whatever record here can you record it to the line? I don't think so. No, they give you a link. Yeah. Yeah. How come hers can do it? She knows how to do it. No, you have to open an account. You have to have an account. She has an account. She has an account. Oh, she has a YouTube account. Yeah, it's free. Anybody can open it. But she'll come back. She'll come back for a few minutes. So maybe when she comes back, ask her how to open. We open okay, yeah, we'll, on behalf of Mr. Ho. Sure, we can do that. At that time, we depend on her. We rely on her, so we don't want to. If you search in YouTube, you will find her program. Also, other program I met with Siyatin, that beautiful lady. You have this. Oh, Siyatin. Yeah. In YouTube, she is the hostess, and I was the artist. She demonstrated. So we have 52 programs. 他的脸就是浙江人嘛，就是我们江浙人的脸。他台湾人。但是他是江浙人。他不是。他上面写是。那是西施，他扮演的西施是江浙人。他不是，他是台南人。西施哪有那么高大？ 那个故事就在江浙发生了。西施是江浙的。老师，你看，你帮了那个，没有，是啊，苹果没有，我也买过了。我的那里弄脏了，你对，弄脏这里了。我这个最怕Patty，他是我的 boss。 你怎么会怕 Patty？Patty 很 nice。 See? Nobody believe you. So this is the pitch, right? 命才是 boss 开玩笑。命是我们 class boss。 老师的叶子我怎么画都画不到，叶子就一横下来就可以了。反正要栽栽长长的那个桃花的叶子要。
这些就是老师 post 在那个 line 上面。对。Okay, then we give Van on the leaf. 他这个在我们看到上面啊，上学校。On the leaf. 反正画动物比较难了，动物要画得怕活很难。你最后才来画，因为你要等它干，不要那么湿，所以那个你注意一下时间。我这个我没问题。这个你没问题哈。我一大笔下去啊，我就怕你画了叶子以后，你立刻就去画。不，我要等稍微干一点才行。对。 对，所以你看我。可是像你压的时候，我那个弄得很不好。你先调一个颜色，再一个颜色，再一个颜色，我一压就压，不知道压成什么样子。所以从刚刚到现在，我就等时间。就是多练。我就 timing 就刚刚好，它 dry off 了。没有画，只画了很短的时间。So don't do it immediately。像这样每一个学期那个。 同样就在重复。你一堂画两张，你都聚起来很多张。So we make a bird here. 画一张都已经够了。对啊。麻雀，flying bird. Yes. 因为怎么画，在这里画。他已经想好了。他已经想好怎么样画。对。因为我帮他出了难题，给老师出难题。对，这么大题，给老师出难题。你出了题，我不能不 answer 啊。对呀，画麻雀啊，这个颜色。麻雀。哎，我就看到它是麻雀。怎么这个印刻完全没有了呢？奇怪。要不要帮你磨一些？不用，我用的不多，一点点而已。 做书童嘛，帮他帮老师磨磨嘛，书童。还有这个麻雀老画不好。哦，老师专家啊，麻雀。问老师就画，每次都画的不好。老师有没有看过老师那个100多只麻雀？108。我们看过这幅画。那是鹿。没有。麻雀。麻雀也看过了。你下次叫老师带来给你看，很漂亮。有了，还有在栏上。 我们都没看过，老师带回来给我们看的。老师画麻雀是没问题。对，已经成熟了，也得到了。差不多了。还有老鹰，他也是专家，他那个 bald eagle。 随时画出来。你是广东人？我妈妈广东，我爸爸江苏。所以你会讲广东话？是。那你怎么不会讲江苏话呢？不会。江苏话有很多。跟妈妈，而且我在越南长大了。哦，你在越南长大。对。那越南话会讲了？会一点点。我说你是台湾侨生啊。江苏。哎，我也是江苏。蛮多。娶个台湾老婆嘛。是。对。 你是来台湾念书是不是啊？对对对。他是侨生嘛，他就是娶了个台湾老婆，就留台湾。哦，这样子啊。很多侨生都娶台湾老婆。台湾老婆很好啊，香港人很多娶台湾留学就娶个台湾老婆。我们班上很多。我在越南西贡。都说台湾本地人的那个老婆刻苦耐劳很好。 他说香港女孩子最坏，是真的。这里好几个。我知道，我自己也香港。Kelly自认为是全世界最好的太太。我才结婚，因为我找不到人。我的是 according to my husband。他们就说，他说情愿去娶台湾老婆，就不要我们香港女生了。还有这种事情？对，为什么？他说香港女生就爱虚荣。 不会啦！你看我们这里跟哪一个虚荣的啊？其实不是统一的啦，每个人不一样。当然，我也是刻苦耐劳念书的。是不是？我
都靠奖学金念出来，都没有人帮我。是是，很辛苦。厉害。你念色的嘛？你也很重要。Pharmacy， 那你做 pharmacy 的？对 ，pharmacist。现在才做吗？我退休了，我那么老还去做。你看我有多少岁？我跟你差不多了。那个楚林才能自认老。你然后我不觉得老，不过很老。他就自认觉得我最老，就一讲起来，他比我还小的。真的吗？七八岁都有。没有，绝对没有。okay. 我应该差跟你差不多吧。我七十八。我比你小三岁。怎么样？你看，我七十七，我比他小一岁，所以我比你还老。怎么老了？啊，安妮吓到你了。很多人以为我只有六十。嘿，明，你七十八很久了。每年七十八，我不认识他。两年前，我一年前你说你七十八，九年 always says she is the oldest one， and then another I was a lot older than her， and then so I announced I'm 78。And then Annie said no way。No way。Is that joking? Now you count what those are. And Penny said you've been claiming 78 for a long time. You've been claiming 78 for a long time. A year ago, he said he's 78. Yes. 那一个虚岁，一个实岁了。对，怎么保养？啊，跟你学啊！你看你的皮肤多好。没有，只要心情好，我是觉得心态不老就可以了。是是没有人猜得出你。对，真的，我们的 agent 的年龄是。对。哦，我在运动那个 class 有一个老头子，好老，驼背什么的。我说他能够做俯卧撑，所以我说你好棒啊！你几岁啊？他说他七十一。我说哦，原来是这样，我比他老很多。啊，这里不是你最老，大哥。哦，这里最老，八十九。八十九。八十八。八十八。我也哪里是老？大哥在这里，你还比你老吗？好棒啊！你们怎么样保养的？啊，你看多体现在就还有大哥在。那当然，他这鲁大哥在我当然是小弟。每一天都在健，他在健运动的，也有辛苦啊什么的。武松的武。哦，武大哥。武大哥。我们叫他武大哥。八十九岁，八十八岁，老兵了。哎，武大哥要画一只，画大一只啊。你看多挺啊！哇。八十八岁半，怎么能八十九？八十八，四舍五入了，哎呀！其实这一些年能够到往后面很大气氛。哎，你知道你很识相的啊？现在好像是听说，有点钱，你要号称很老的话，很多小女孩要找你哦。最要紧是有钱，我告诉你。这点一放话，而且要老，他的老婆不有越老越好，他们说越老越好，随时可以哦挂掉。Oh my god， 是真的，他们就可以拿你的 social security 嘛那些年金。哎呦，一定要厉害啊！厉害，我听不知道，一听吓一跳，这样子。真的吗？吓一跳还是这样子？我谂应该冇人再报道佢，反正房子听住听唔到咩啊？何生何太啊嘛，香港嗰个 recently 有喺 YouTube 话为爱或者系，我有听嘅，有一个好嘛，一个好嘅。哦，哎呀，老人好可怜啊，真系蠢到啊！嗰个男人攞到几百万，个女攞到三百几万，四百万啊嘛。咁其实佢哋啲仔会惊佢俾个女呃啊嘛，就冻结咗，搞到上晒电视又成。系啊，尤其嗰啲，佢已经俾佢听乜都听晒佢讲啦，太有钱。他最近有担心，我睇为什么不好？他东张西望咧，有个仲惨，佢个阿妈成九啊几岁，个女拉晒阿妈啲钱，仲攞埋佢层楼去傍，几多岁啊？所以很多人都要攞东西。我以前有个朋友，佢女拉咗佢啲钱嘛，咁佢个女什么什么系俾网上，结果他太又系咁啊 ！Oh my god！
我就不愿意听到他说三个月不到就娶别人吧。三个月跑到那，太厉害了，三个月不到。对，突然之间不见了他，我们说，哎，他跑去哪里？人家说他结婚有一个女孩，很年轻的，好像他已经七十几，结果那个女孩子才二十七岁。大陆来的。这个没有尾巴吗？看不到，可以搞另外一个。这个看不到，你从身份上看，看不到。他说好亲爱的老夫妻。佢合葬啊，又各樣都好多嘢啦。總之，突然間老婆死咗，咁死咗佢三個月之後咧，就娶咗個年輕嘅老婆，廿幾歲嘅嚇，大陸嚟嘅。嗰陣時有啲病人都係嘅，唔係死嘅啫，後邊喺度喊。係啊，我心諗，我睇過，睇幾耐？睇幾耐？半日就你就吹口哨嘅，吹口哨嘅。佢老婆死都仲同我講，佢話：哎呀，死咗好慘。之後咧就話誒好唔得閒啊！啲朋友猛介紹啲，即係啲乜鬼佬啊！最近係一個都比較正常啲，但係我又覺得嗰陣時明嗰電視明星黃日華咧，你老婆死咗幾耐？我啱啱細個娶咗個老婆，而家咪又娶咗個。OK， 這個等到乾的時候再放。嗰個用嚟大概是這樣子。哦，大概是这样的。哦，很漂亮，很漂亮。好，还有半个钟头可以看大家的作品。作品，我们在那边照相。还没画好了，叶脉还没画。